笑。路亚没有巧，就怕天天搞。大家好，我是咪咪巧。今天我们在我老家湖南省郴州市安仁县，我们在这边呢钓一下桂鱼，用的是5克的根钓钩，加一个光面的4.5厘米T 尾，流水漂铅，钓法就是流水漂铅。杆子用的是一个 AR 的快钓杆重杆，轮子是2500S 的5味压丝，线是绫罗的线啊，接了个1.2的前导。开始录像。哇，好性感啊！哎呦，有牙齿。哇，好性感啊！开始录像，小 baby。开始录像。开始录像。今天是我第一次解锁桂鱼，所以我们的目的已经达到了，就把它们都放掉吧，等它们长大了以后再来。走吧，长大了再来。